再解释最后一遍，这是宠物巧克力，500多万人看过的巧克力视频，评论区和私信都爆了，6万加的评论都是10岁以下的孩子。小豆，你别信他了，等会你死了怎么办？完了，真是完了！因为老粉说小孩子看不懂字，我最后再发一条视频再解释一遍，这是宠物巧克力